大家好，今天折一款希尔克滑翔纸飞机。这款纸飞机飞行起来机身轻盈灵动优美，如果能够驾驭好的话，它能够滑翔非常远。折法是非常简单的，只需要一张 A4 纸，按照我们视频中的折法来折就好了。相信大家一看都能学会。折的时候大家注意，一定要对齐，折痕要压下去，否则会影响飞行效果。很快就折好了，很简单吧？我们出去试一下飞行效果。今天有风，效果不是很理想，但是飞起来已经很优美了。喜欢请点赞关注哦。